好的，各位观众，受到台风的影响呢，云林县政府今天上午7点15分呢，依据这个气象局发布的强风特报，宣布了云林县的麦寮、台西、四湖、口湖、水林、北港等6个乡镇停办停课。而宣布的时间点呢，刚好是许多人准备上班或是前往上班的路上，也有这个家长呢是将小朋友送到了学校呢，才知道停课，许多人是措手不及。马上来看一下稍早的画面。我觉得说，你发布的事情也实在太慢，有的上班上到一半，还要临时把工作丢了，还要跑来接小孩，造成真的没必要。我们考量到沿海地区，包括麦寮、台西、四湖、口湖、水林、北港这6个乡镇本身的这个风力比较强劲为了要保障我们所有乡亲的安全，所以呢随即宣布这6个乡镇停班停课。那造成乡亲的不便，请大家能够体谅，也能够因为县政府本身还是要有所依据，才能够进行宣布。虽然有不少人小抱怨但云林县长张丽善呢，依旧出面来解释为何会做这样的决定。其实，在云林现在呢，也可以看到呢，这个强风是一阵一阵的那这个路树呢，也有许多是倾倒的状况。尤其在台78线呢，有许多路段呢，都可以看到这个树木倾倒在路面的情形那这个用路人呢，开车时候得要特别的当心，